这短片来跟大家分享一下今天的一个改版哦。那他做了一个新时装，然后也送了200个紫色珠宝。来，新时装呢，来跟大家分享一下，要点这个 C， 右上这里有一个 C， 然后进来呢有一个 New。你看啊，他做的这些新东西啦，主要就是礼包哈，33,000韩元。来跟大家介绍一下啊，10,000韩元、11,000韩元的概念就是2990，大概是那样子。大概是一个妹子陪你一个晚上的钱啊，10,000韩元。你哪去韩国红灯区就是这个价格，10,000韩元，一个妹子晚上的钱。好，来看一下。然后呢，当然主要讲新时装啊，来看一下法式的新时装，我告白耶，真的是白干阿萨。我还是比较喜欢这一件啊，我很想买，而且它有分哦，你仔细看那个右边那个珠宝哦，它有的是限定珍珠才可以买哦，所以你没有储值是买不到的哈。这个就是紫色可以买，然后这个也是紫色可以买。我很想买这个啦，可是很犹豫耶，我怕后面又出更好的。然后靠北，我的紫色珠宝如果存不够的话，算了啦，买下去了，好不好？买了，赶快来穿一下。哎，有一个金色的东西耶！干，吓死谁？看看，我想说怎么只有武器耶，吓死我。好啦，我还是要带大家看今天的新时装啊，不要再看旧时装。新时装啊，就拜法师就拜。然后呢，战士的新时装，这斗篷披风这做得很好。攻守的新时装啊，这件超屌。然后再来狂战士的新时装，女武神的新时装，那其他的就是一些旧的啦，这个之前有跟大家展示过，那带大家稍微 run 一下。这个露奶头的，那主要新时装就是以这几件的，这个我刚刚没有转给各位看了，真的很丑很丑，绝对不会去买这件，我还是买这件比较好。你看买了这件，你有没有发现那个奶子瞬间变大？好，再来看一下，终于有一个新时装了，哎，存很久哎，我玩了16天哎，16天终于可以买新时装，有没有？你看这个奶根本是一罩杯哦。超夸张的，奶子都快掉出来。然后呢，家园之前有一个人跟我讲，啊，家园没办法建造怎么办哦？我想你应该跟我遇到同样的问题，在这里，你一定是要盖这个出现的问题，这一间啦，你应该是要盖这一间，然后没办法盖。我跟你讲哦，你一直点不出来，它出现中间一行字叫做家园，没有足够空间了。你把你所有的东西都摆到旁边去啊，一定可以挪出空间。你要挪出一个非常庞大的这几个类似九宫格的东西哦，你就可以去盖。你看这个有多大，全部里面最大的大概就这个。所以你会发现，我怎么没办法建造？因为你空间没有挪出来。这样子啊，你一定有遇到跟我一样的问题，我今天也是啊。然后呢，来盖一下。没有劳工哦，一个升级，这个升级之后呢，组成大概就可以升级了，在这里，这个叫谷仓啊，刚刚那个一个圆圈圈那个叫谷仓啊，你没有盖谷仓的话，你没办法升级，所以
那个人在说啊，没有空间，因为他谷仓很占空间，大概是这样的概念。那这是今天的新时装的一个简单的介绍，那包括自己买的第一个，人生中第一个时装，真的很棒。再来看一下，他这个拍照模式有没有赞？可是目前这个闪景我不知道怎么调啊，它没有对焦，不让我对焦，你看都模糊的，都不给我对焦哦。他应该要给我对焦的。大概是这样子。那跟大家分享到这边啊，整个新时装的今天的介绍不多啦，时装太少了，所以没什么好介绍。好，先分享到这边哦。